大家好，我是可佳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这里每天分享实用的养生知识。如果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感谢您的支持。如今肥胖的人群渐渐增多，肥胖不仅仅影响了人的外观，对身体也造成了极大的健康隐患。过度肥胖是引起心血管疾病的重要因素，也是高血压、冠心病、糖尿病、脑卒中等疾病的病理基础。于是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加入了减肥的队伍当中。减肥是比较困难的一件事，很多人天天喊着减肥，就从来没有减肥成功过。其实减肥是讲究方法方式的，尤其是在吃这个方面，主食是我们肥胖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。有很多人减肥期间不吃主食，这样容易造成越减越肥的现象。还有一些减肥的朋友没有戒掉主食，也会越减越肥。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不吃主食有助于减肥吗？第一，减肥中的饥饿疗法就是完全不吃主食，导致摄入的热量大大降低，很容易达到消耗热量远大于摄入热量的效果，从而减肥。医生表示，不吃主食确实可以减轻体重，但是不推荐，因为这种减肥方法是对人体带来危害的。一，不吃主食，人体所摄入的碳水化合物就比较少，脑细胞、心脏细胞，它们的能量都是来源于糖类，也就是碳水化合物消化吸收以后呈简单糖被人体吸收来提取能量。如果碳水化合物摄入不足，人体就会有很多不适的感觉，比如心慌、头晕、精神状态不佳。第二，如果不吃主食，可能就会有动物性食物、脂肪、蛋白质就摄入过多，加重肝脏、肾功能的负担，久而久之肝功能、肾功能就会出现一定的损害。第三，不吃主食，虽然短时间内能够减重，但是很难坚持，隔一段时间重新再吃主食，饮食又过量，就很容易复胖，而这种复胖也很难再减下去了。所以在现实生活当中并不推荐不吃主食来减肥。这五种主食越吃越胖，面条以上榜。榜一或许很多人都喜欢吃。第五，面条。面条是一种中国传统的食物，用谷物、豆类的面粉加磨成面团后制成，具有改善贫血、增强免疫力、补充能量的作用。一般情况下，适当的吃面条是不会发胖的。如果吃面条容易发胖，可能是因为其含有一定的淀粉热量，摄入过多后造成热量大于消耗量，脂肪堆积而发胖。如果平时严重缺乏运动，导致热量无法消耗，留在体内的时间越长越容易使人发胖。第四，凉皮。凉皮在夏季的时候也是深受人们的喜爱，除了凉拌之外，还有炒凉皮都是非常的美味。但是凉皮这种食物的热量要比米饭还要高，再加上其中的调味料摄入过多的话，就会导致脂肪的堆积，影响减肥的进程。所以还是建议三高人群和减肥人群最好少碰，管住嘴或者能够减少热量的摄入，帮助你保持好身体。第三，水煎包。水煎包是我们中餐常见的主食，刚出锅的水煎包滋滋的冒油，看着都要流口水，那味道简直是棒极了。但是正因为如此，水煎包里面含有丰富的油脂，如果常吃的话，身体就会摄入你想象不到的热量。所以想减肥的人群还是要对水煎包敬而远之，不要碰。第二种，饺子。俗话说，好吃不如饺子。饺子在中国人们的心目中占据着非常重要的地位，逢年过节都要吃饺子，招待客人也要吃饺子，饺子也是时常出现在人们的餐桌上。但是您知道吗？
饺子当中的热量也是非常高的，比起同等量的米饭，热量要高很多。因此，对于减肥期间的女性朋友来说，就尽量不要吃饺子为主啦。第一种就是蛋炒饭，相信很多人都爱吃。居家过日子，难免会有剩饭剩菜。本着不浪费的原则，第二天早餐加鸡蛋、火腿、香葱做成小饭，那又是一顿美味的早餐，简单又美味。但是米饭的热量也是比较高的食物，再加上鸡蛋需要大量的油才好吃，这样一盘蛋炒饭热量是非常高的，所以也被称为是热量炸弹。因此想要减肥瘦身的朋友也要远离，尽量不要吃。下面这几种主食有助于减肥，大家可以多吃。第一，玉米。玉米是很受大家欢迎的一种粗粮，和大米白面相比，它的热量可以少得多，纤维含量又高，具有很好的饱腹感，可以起到控制体重的作用。玉米口感好，做法多样，可以用来炖排骨汤，有利于迅速的消化肉食，还可以整根水煮，或者是玉米粒煮粥，做沙拉，榨玉米汁喝都是非常不错。第二，燕麦。很多人都比较喜欢吃燕麦，深受广大减肥人士的喜爱，是公认的瓜油燃脂食物。因为燕麦中的膳食纤维含量非常的丰富，远高于其他的食物。如果你也爱吃的话，能够帮助加速体内毒素垃圾排出，减轻肠胃的负担，而且还能够帮助更快的燃烧身体内的脂肪，让你悄悄瘦出小蛮腰。第三，红薯。红薯属于粗粮类的一种，平时吃饭的时候可以把它当作主食，因为红薯中含有较多的膳食纤维，这种营养物质进入肠道中会吸附里面的水分，具有增强饱腹感的作用，适当的吃一些也不容易饿，能够帮助我们减少其他的热量摄入，对于减肥有较好的帮助。如果需要减肥的话，平时可以把主食换成红薯，不易发胖。第四，土豆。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很多人都喜欢吃土豆，其实土豆也可以作为主食，它的营养价值非常的高，在平时多吃点土豆对减肥瘦身也有非常好的效果，而且它有很强的饱腹感，能够避免摄入更多的热量，帮助你快速的刮油燃脂。第五，全麦馒头。比起常吃的精白面馒头，全麦馒头的热量低，全麦面粉是整颗粒小麦在磨时，无需经过去除麸皮程度，颗粒小麦含了麸皮还含了胚芽全部磨成粉，里面含有营养价值极高的纤维素，多吃能够促动肠胃蠕动，有着饱腹又能够减肥的功效。想要减肥成功，除了注意饮食以外，平时还要多进行运动锻炼，比如跑步、跳绳、爬山等等，能够促进体内脂肪燃烧，帮助减肥，控制运动量，不要过度劳累，防止影响身体健康。好啦，今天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可以在下方点赞、评论、加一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